到台湾好所在，我们来看一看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建商现在在台北市的精华地段啊，这个好地难寻，但是这里就有一块信义 A25， 好，来介绍一下它的一个地理位置啊，这个地方是松高路中油大楼在这个地方，然后如果有去看电影的朋友就知道星光三月啊、华纳维修啊就在这个地方，看看这里赞。好，我们来看这个是70年的一个地上权 BOT 哦，那么总共有5451坪，权利金的底价180亿元。大权哥，现在据说好多人对他有兴趣。来，我们请新郎官跟大家讲一下具体内幕，对不对？这一块地哦，其实是算是新计划区特定商这个业务区里头最后一块的这个速地处女地哦，5000多坪，而且面积非常大哦，完整。前面就是忠孝东路、哦，我们讲这个什么松永路啊、松高路，那个还是小条的，正面就是忠孝东路、嗯，它不管要开百货公司、开旅馆，或者开这个高级办公室，都有它的这个潜力在、嗯。那我们必须讨论到谁拿得出这么多钱？对，哦，那我们知道其实。不要讲台湾而已哦、嗯，各地不管是这个中国大陆、香港，甚至国外外资，对于这一块土地都非常有兴趣。哎、欸，有没有据说有入资？其实我们在接待很多这个贵宾的这个过程当中哦，或者是很多这个行程当中，大家对于这一块土地非常有兴趣。OK， 因为在新计划区还买得到土地可以自己盖的东西不多，然后又是刚好是70年的产品，对于这个其他国家来讲没有什么接轨的困难，对台湾来讲可能会有这个，要有传家宝这个概念哦。可是对其他这个东南亚国家或者是中国大陆来讲，其实他会觉得只要投报率能过这个门槛，他就能接受。你看看300亿台币的话哦，算上人民币60个亿，不贵啊。不贵啊，所以好，我们期待一下啦。对岸这个地大物博，钱也很多，就对了，这样子。好，来我们再来看看哦。那么其实呢，这个地上权的案子啊，在台北市还有三大金鸡母，我们来看看，包括空军总部，要带大家来看一下哦。空军总部呢是一张。还有呢，台北学院是一张，华光社区呢也是一个金鸡母，哇，这看起来好厉害。这个事情我要稍微讲一下，其实这个大概在前几年就已经分别在谈过了，就后来都在讲什么6本木嘛，对，3618就18本木嘛。但说实在，这件事情呢，就后来我们张副市长进入到这个副市长之后，哇，你看这三大金鸡母要来操盘，对不对？对。那怎么样？他有告诉你什么内幕吗？他一直没有告诉，对，我们也希望副市长可以告诉我们一些内幕了。但是我们是邻居吗？对，是邻居，但住的比较远一点。对，那当然就是说，其实我们大概从这三个一个资料的部分上面，我们大家可以看哦，是空总的部分来说的话，它大概其实面积的部分大概2万多坪，然后它的投资金额大概是1200亿，那招商时程的话是2014年，可是前一阵子说它之后不要干嘛了，就盖绿地了。盖绿地好不好？盖绿地的话，应该是地保最好了，因为其实以周边的一个所谓的景观宅来说的话，因为地保现在它就等于说前面是临那个仁爱路的一个就是林荫，然后旁边就是临一个空总的一个绿地，所以其实我跟大家说一下，你知道大安森林公园多大？大安森林公园24公顷，它大概是空总的3倍啊，三倍的。那你说大安森林公园前面多少钱，对不对？如果地保现在已经贵成这样了，前面再来个2万多坪的公园，我们有没有机会一个月去一次了？人家是每天下班就去了。有 feel 吧？对，我们就觉得真的还不错啦，还不错。所以其实在这个部分，那当然就是说，现在有一些声音是说，空总是不是可能有其他的可能，比如说新舞台啦，或是这些艺文的活动，这也蛮好的，有没有机会可以发展？把太阳剧团搞来不错哦。对，那大家可能这是一个想法啦。那另外来说的话，对，那另外来说的话就是华光社区。那华光社区的话，它有之前有一些抗争，那它的面积其实是里面最大的，大概3万多坪。哦，对，然后它的一个投资金额大概是1000亿，那招商时程也是2014年。那预定是以一个地上权来去做一个规划，那大概是规划成金融、数位跟旅馆的这个部分。对，然后另外的话就是台北学院了。那台北学院的话，它是里面比较小的，大概2649坪左右。那投资金额的话，大概是200亿。那招商时程其实是在今年。那华固事实上，它之前在就是得到那个集美财讯所的时候，它事实上对这块土地它有表示一定是有兴趣。那这块土地来说的话，因为它 location 很好，所以未来商场跟观光饭店，对，都有一些业者有意愿。而且可以明年去看江蕙，你就小区在嘛，对面江蕙。对，好了，不管了。可是呢，我们来看看，其实这个地上权虽然说它不是直接地买来，但是其实对于周边的一些其他的房价是不是有支撑的作用？我们来看这则新闻，这个是财政部的一个这个国有署他们11笔的土地的地上权。好，其中一笔来看罗斯福路的土地，你看548万一坪，哎，又再创新高。这会不会太夸张了？这数字是写错还是怎样？没有写错，没有吧？其实当初去投标就他一个人投标，可能他认为这个有这样的一个价值了。
对，来祝福你了，志荣哥看一下了，这个地上权真的都卖这么贵吗？他其实你现在看一件事情是这样，地上权它本来有个特色，就是它没有土地，你只能做这个建物嘛。但九八年出了一件事情，就是金华酒店的地上权到了，那台北市政府呢就给他续约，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情，我不用买土地的成本，我就在上面盖。那我盖旅馆、盖百货公司，你政府都没有经营的能力，所以到期你很有可能再继续续约给我，那我就变成以一个持有土地低价的方式，就进驻这样的这个精华区。用这个角度来看呢、啊，他们投资的会大胆，不是没有原因，因为台北市要找到地很难的。其实跟永久也是一样，对，跟永久你还给台北市府，台北市府还傻嘞，我怎么会经营饭店呢？对啊，而且说实在的，七十年有多少人有七十年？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看，七十年其实已经是一个很长的周期了。你人生最精华的也不过三十年左右，那等于是两个精华期，已经算是一个很长的时间了。对。哦，所以这些价钱你看到500五字头，那我们刚刚就回来说那个 A25 如果300亿的话，那也要超过这个数。对，其实我补充一下，事实上如果说你的投资报酬率的话，大概可以到4-4.5%的话，你差不多25年左右就可以回本，所以其实你多的时间等于是赚的。哎、我们这样讲，常常讲这个投报率4%多，对不对？现在寿险业降下来2%多嘛，还是2.85%？寿险业现在他讲哦，如果让我去投资公共工程呢、啊，我也不要求多了，3%我就进场了。是。那之前那个金管会给他的天险从2.125、2.375、2.875一直锁上去，到了那2.875一出现的时候，不好意思，没有案子，已经没有案子了，所以就冷冻掉了。欸、所以刚才先后讲的这个所谓4%的东西，它含不含利息？譬如说，如果我今天去跟银行借2%的利息，那4%是含利息的，所以扣掉2%利息，我净赚只有2%多，哎，进到口袋只有2%多，哎，这样也要抢？但说实在的，你以现在来讲，你还有没有更好的标的？或者是更有前景的标的，太抠了，那台湾那啊那了，七八抠太能抠。可这也没有办法，因为事实上，你2013年那个 IFRS 国际会计准则上路之后的话，你每年上市柜公司你有财报的一个压力，所以你在入账的一个状况之下的话，你一定要去找一些土地来做开发。100块赚2块了。有难赚，2块除以12个月，你看多少钱？哦，好难赚哦。但是他至少有2块进来。我们先来看看你刚刚提到的这个寿险业，我们就来看这个政府其实要开放了，他希望引导这个寿险业资金，很多钱吗？你很有钱吗？那边每个月收我们保费，对不对？然后我们看松绑寿险，希望可以投入公共建设。那权哥，你觉得他们会愿意去投入公共建设吗？其实之前早就在讲啦，如果像什么这个所谓的造桥铺路啦，或什么，或者像 A25就很有机会了。对，捷运也可以啊。那你觉得会不会？现在他们就是从之前开始讲那个金八条，那时候开始讲，就希望他们进入所谓的长照。但是你认真的想一想，现在连正常的医院都找不到护士了，长照的护士在哪里？那我把这个钱把这个盖好了之后，我没有护士，没有医生，后面没有人去做这个事情的话，那怎样？我连学校都要盖吗？总而言之，只有一件事，你盖什么好，不要炒房地产就对了。就怕你不做房地产，你知道吧？对，那最后一点时间啊，我们今天聊了这么多，从奢侈税，然后聊到了接下来，我们看到建商又到处去列地了。到底是接下来的房市我们该怎么看啊？如果我们是空手的，或者是我现在手上已经有房产，我们接下来该怎么样做？如果自住还是那个原则，就是你有钱就赶快进场。越等呢、啊，房价它不会，就像我问你一个很简单的问题，会等到堆心瓜就对了。我今天1000块买来的东西，叫你1000块卖出去，你愿不愿意？不愿意啊？对，房价它没有重大的经济变数或资金退位的话，没有往下跌的那个空间跟理由啊。对，嘉欣，如果说以自用客户来说的话，我是很赞同季宏哥的一个看法啦。那当然就是说，如果说对投资者来说的话，其实我们一直在讨论说投资到底要怎么样去做投资。但我觉得事实上，以投资的观点来说的话，你要上车也要记得要下车。是，来新郎官。最近哦，最近比较你快上车嘞，是，对，还是你已经不好来。最近比较热的一个话题哦，就是 QE 退场。所以大家会认为说这个可能资金潮会消减，但是我们实际上看到整个利率的条件应该到2015年都是相对低利，所以有自住的这个需求的民众还是应该趁着这个现在比较相对优惠的这个贷款条件进场购物。对，所以就是不要错过咯，还是要去看了，多看了，多看了。我觉得我们常常教都是很多的知识，或者你重点是你要自己去实务上去操作去学习，你越功课做的越多，你越知道你的机会在哪里、啊、对，好，那么继续，希望大家今天都非常有收获。我们今天也谢谢三位来宾，谢谢。看到这么多金鸡里面，我觉得土地到底应该怎么用？对，我想了老半天，觉得我可以做的应该就是指南宫求一只金鸡回来拜。哎、欸，我们干脆把指南宫搬回来好不好？指南宫不晓得卖多少钱。
哎、欸，你看哦，前天地震，指南宫都没有事哦。南投地震，对不对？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哎、欸，你看，如果放在这个地方，放在那个空军总部，打开都来刮杯，保平安，好哎，大发财，赞哎，还有旁边边啊，探子，边啊，搁有个观光饭店，哎、欸，很棒哎。提供给副市长参考。Bobby 啦哈 ，Bobby 对。对，不过大权哥，其实我看我们刚刚看了那么多金鸡母啊，然后地上权啊，然后建商去列地，我们小老百姓哪有办法列地？我们可以怎么样可以沾掉一点边吗？我觉得要去了解一下台湾未来的整个方向是什么。其实政府在讲振兴经济，我觉得观光是一个很重要的题材。观光，你知道观光软实力，软实力才要买在台湾吃的用的、哦。你知道观光收入已经占全台湾 GDP 的5%了。5%很重要，就是来买的、吃的、用的、玩的、住的这些大大小小的事情。如果我们的投资，不管说是房地产或者是自己一般的投资，能够跟这个观光列车搭上一点边，我们怎么搭边呢、啊？就跑去好玩好吃的地方旁边看，可以怎么样买一点点小地方？你当然不用自己去煎蚵仔煎了、啊，好就比较累了、啊。那我要讲一个重点，说，譬如说像台中或者说什么中南部有些地方，哎，那种老的饭店，如果你买下来，有机会可以去投资。哎，那个河谷，那现在也不贵。老饭店把它拉个皮，整个的话，请专业人来投资，来经营，或者是那种观光景点旁边的小店面。哦，对，观光景点。所以我们现在想的方向就是，台湾哪里好玩，台湾哪里好吃，台湾哪里有很棒的古迹，哪里传统的，通通都，我们就去旁边给他弄一点点小小的小店面。也不便宜啦，也没办法一点点。我们可以大家一起合作嘛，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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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哎，这是一个不错。先去卡位，好哎。所以这个台湾后说仔你绝对不能错过，台湾真的处处都是黄金，很好。